我大概就是会不同的语言掺杂着讲这样子哈。那我想首先就是我想要以一个公民还有一个教师的专业的身份啊，我自己本身念的是司法正义，所以我们在司法程序上面，或是我们很注重我们在一些政策的改变，或是在做这些事情的调整，其实是有关于到公民权的实施的时候，有相关的程序不正义的问题，我们一定会提出来。 那这个事件本身，我想很清楚的，我们知道它其实它怎么是程序正义的。基本上我们知道它在做这样子的一个课纲调整的时候，应该是要从这些里面的前，就是在那个前面的教师在具体实施教育的这些人里面上去改。那可是我们现在发现的是，它根本不是这个样子，它是从上而下的。 而且呢，就刚才我们的主持人张元宪社长他所提到的这样子的一个过程里面，既没有专业，然后也没有符合程序。那我们知道，应该是昨天永胜啊，然后郑丽君立委他们也去按铃碰到教育部部长，然后他可能涉及伪造文书。 好，那这部分我想很清楚的提出来，就是它第一个是违，它的程序上面是不正义的，那甚至是违法的。
如果我们的台湾的教育里面用这样子的一个态度在进行教育的改革，在进行教育的这些纲要的调整的时候，牵扯到这样，我们如何教育我们的学生，我们如何教育我们的下一代，我们如何教我们的下一代要守法。再来，以一个教师专业的身份，我想它是违背了我们的在台湾所设定的一个教育基本法。好，那在座有多少知道我们有设教育基本法吗？好，我们教育基本法其实它就是一个类似假设了哈。以教育来讲，它就是有一个设定的一个纲要嘛。好，那我们教育要达到什么样的目的？很明显的，我们教育基本法里面它主张教育的目的是怎么样呢？我们要培养人民的健全人格、民主素养、法治观念。好，你看到了这样子一个事件，其实完完全全的违法。人文素养有没有？爱国教育，他爱哪个国家？很显然的，不是爱台湾这个国家。有没有对乡土的关怀？他偏掉很多很多属于台湾本土的历史跟对人文的关怀，他其实完完全全的违反了教育基本法。好，那再来，我想用一个原住民台湾的原住民族的观点来看这样子的一件事情。在这整个事情上面，我看到的是它违背了原住民族基本法以及原住民族教育基本法里面的一些规定。那我们知道，对原住民，其实国家的教育应该要注重到它的主体性、自主性跟特殊性，这个地方它是完全忽略的。那我必须要提出来，就是说，在台湾的原住民绝对不是少数民族。台湾的原住民族，他在这一次课纲上面，他把原住民调整叫做原住民族。其实就这个立场上面，我是完全非常的赞同的，因为原住民族本身，他在国际法上面，他享有一个特定的一个法定位阶跟权利，因为这是根据联合国里面的宪章，所有的人民，这个指的是一个 nation， 他有权利自决。所以改成原住民族的时候，其实它有这样的一个宣示的效果。可是很不幸的，其实你可以看得到，我们台湾的殖民政权，它绝对只是在名词上面，它愿意做这样子的一个事情，可是它其实不愿意真的给原住民有一个完全自觉的状况。因为今天我们连自治法也没有，我们的非常给原住民在世界各地给原住民应该要有的一些基本的权利都没有。那我们的台湾的原住民绝对不是少数民族，可是我们这个课纲改下来，把台湾归在怎么样？少数民族的第56族。好，台湾的原住民族官方认定的就已经14族，还有包括刻意被殖民政府给抹杀掉的其他的14族以外的族群，包括我的族群希拉雅族。那在这些的状况之下，我觉得它其实会冲击到的是，让我们原本就已经所谓被殖民化、被教育成中国人、被教育成大汉民族啊、华人啊等等，用这样的一个包装的时候，它会让我们的原住民族失去了它的根基，它会不晓得自己的血缘在哪里。那我们的台湾的原住民族，其实在台湾这块土地就是土生土长的，我们是最有资格称我们是这块土地的主人。可是很明显的，在整个课纲里面，其实有关台湾的原住民族非常的少，那甚至是偏颇的，那甚至把它归成跟中华人民共和国里面的其他的少数族群一样，在中华人民共和国根本不承认有原住民族。如果他承认的话，他很可能就要规范到国际法上面可以允许他要求自觉自立的这些范畴。所以我们坚决的反对在这上面把台湾的原住民族再归到这个一个里面。好，那再来，我想用一个国际的观点上面的思潮，还有一个多元观点来看，在世界各国的殖民政府都对于原住民的这些有关殖民的侵害、有关洗脑的教育，不管是在加拿大、在美国的这种 boarding school 的技术学校，或者是说在澳洲的白澳政策、纽西兰等等这些，其实各国的政府都已经陆陆续续的对他们所伤害的原住民提出道歉，因为他们必须要对历史负责，这个是转型正义的一个部分。台湾到现在还没有做过一件
具体的道歉。那我觉得在这个方面，我们以一个人权立国的国家来讲，然后这样是非常的亏待我们台湾的这块土地的主人。最后，我想身为一个台湾的西拉雅族的女性的原住民身份来谈，我觉得她在这些整个历史的调整，在课纲的调整里面，她完全反映的是一个大中国的男性霸权的观念。在台湾的原住民族的族群里面，有许许多多的，她其实是很可能是母系社会的，她有非常多的是平权社会的。可是我们在整个的殖民架构之下书写的立场，完全是中国霸权男性的思考。我们让我们的女性受到非常多的不平等的对待，我们让我们的人在相处之间完全忘了要互相尊重，我们甚至在透过这些教育里面让我们忘记了，其实我们的多元族群里面是要有互相包容的。当我们在讲我们生活在同一个屋檐底下一起为台湾奋斗的时候，其实我们常常忽略掉的是原住民。那就我西拉雅的立场，其实或许很多人会知道，在目前只有在台南是承认用限定的方式来承认西拉雅是原住民。那西拉雅一直在课本里面或是在我们教育里面，甚至在大家的脑海里面都一直标榜着说被汉化了。可是请大家想一想，不管你是客家人，你是闽南人，或者是官方承认的其他十四族群的原住民族，哪一个没有被汉化？哪一个没有被汉化？这就是整体的国民教育体系之下中国洗脑的关系。那可是我们其实是受害者，偏偏又要面临的二次还有多重的伤害。所以当我们在争取恢复我们的族群的时候，我们面临到的非常多的两边都不是人的状况。现在官方的原住民族的原住民族会告诉我们说啊，你们在南部的都是讲闽南语啊，你们跟闽南人一样的是原住民。可是他跟我讲的语言是用我现在在讲的这个所谓的官方的国语北京话，它同样是一个殖民语言。那可是我们在教科书的书写上面，我们是延续了一个这样的观念。那我们在教科书里面这一次也把许多譬如说包括西拉雅非常重要的一些战役、一些历史事件，我们都完全把它取消掉了。我们很想问问看，这一群非专业的人，以中国思想在制定这样子的一个课纲的时候，在制定一个这样子调整的时候，他到底懂不懂台湾的族群？他到底知不知道台湾的历史？他到底知不知道殖民血泪史对于我们原住民的伤害是在哪里？所以站在一个公民，站在一个教师，站在一个台湾原住民族，站在一个西拉雅女性原住民的立场，我认为我们的政府、我们的教育出了很大的问题，而我们的公民必须要能够更团结，然后一起来抗议这样的一个事件。因为我们如果今天不出声，我们变成沉默的，我们就是帮凶，我们就是在一起让他建构一个这样子继续对我们的下一代洗脑的一个动作。那我的发言先到这边结束，谢谢。谢谢阮同学。到伊讲的时阵，点最重要。第一点讲，本来引进来通过这原住民委员会，本来就原住民委员会，后来改做原住民族委员会。那有14个族哈，被认定为是原住民，那其他族不被认定。那所以基本的社会是微小的对，那17族以外的发生问题，那西拉雅族当然发生问题，这个另外。那第二方面来讲，这个台湾的司法展的关系，它已经也是很多伊的民族台湾上古了，啊汉人来台湾是很对的，啊但是现在教师特别有汉人中心主义、有男性中心主义的狂，啊无用这个原住民本身台湾，去作战的时间，啊无用原住民的母系社会下，啊所以总是讲咱台的思维是会当真正了解讲原住民伫台湾是安怎，啊台湾是多元族。多元的文化素材，啊，这个实在是这个教科书微调来对，啊，来对这个关系，对这个看法，啊，无来用，用什么做发生出去？
我想把它转到去讲，是围绕这问题来讲啊。咱即马请小红教授吼，因为伊会当对历史方面做一进一步认识，请。